三十岁以前，我每天工作都很忙碌，为了做生意，每天只睡四五个小时。那时候生活过得很普通，收集玩具让我找到了出口。我五年前开始收集玩具，到现在至少有1000件以上了吧。我特别把住的地方空了一个隔间出来，来摆我的收藏。我很喜欢以前的东西，不酷的东西我就不会买。我不喜欢流行的东西，所以收藏品几乎都以地下次文化或是60年代到90年代的怀旧风味的东西为主。我收藏的东西都不是现在的主流，但是摆起来不会有冲突感。收藏间就是我的小宇宙，当我走进去之后，就暂时忘记所有烦恼了。我会收藏玩具，就是在工作之余单纯重拾童年的回忆。我喜欢到处摆市集，做一些小买卖，认识了很多很好的朋友，这些都是以前从未有过的经历。我住过8年的女装网拍，所以很喜欢穿搭。这件1997年日本品牌 Real McCoy's 和冒险王联名的刺绣外套，图案来自1965年哥吉拉系列电影《怪兽大战争》中出现的怪兽。过了20年后，还是一件难求。我在日拍用10万日币竞标到的。另一款是英国摇滚服装品牌 La Roca 的日之丸汉字衬衫，图案是二战日军随身携带的万人骑图腾，在70、80年代许多知名的朋克乐手曾经穿过，在台湾是买不到的。我也是大费周章在日本网拍买的。但其实我每天就跟宅男一样，一个月可能只会正装打扮5天，出门前一天就会在脑内想好要穿哪一套，但是往往第二天想的和实际的穿搭有落差，我在镜子前都会多花一个小时来准备。很多人觉得枪很有距离感，因为枪在台湾不合法，台湾禁止啊，所以我才很喜欢。受到二战、越战、反恐战争片的影响，我会买很多的零件回来改我的 BB 枪，包括军装及军品、弹带、战术背心、防毒面具等等，还有50、60年前来自世界各地的军服。男生嘛，就是喜欢这些东西。我觉得生活中最重要的是找到自己的兴趣。很多人为了生活而忙碌工作，没有多余的时间及金钱培养兴趣，能够有余裕可以做自己热爱的事，是非常幸福的。对现在的状态非常满意且珍惜，我觉得自己会变成一个老宅男吧。到了80岁，继续沉浸在自己的小宇宙中。